心9点的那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有家大师正道歌，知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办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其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在夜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捉月真涅得。禅独行禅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帽夹骨干人不顾。穷是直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因，谁人向外夸清净？从他办，任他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入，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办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反倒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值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禅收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箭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
一超直入，如来必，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洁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入心交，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，须是尺。如来宝藏清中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不相，无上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，周沙界。万象生罗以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脱因果，满满淡淡遭殃过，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我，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，学人不了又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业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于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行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题无果常纳，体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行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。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起觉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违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禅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周止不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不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五掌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大何求数？真不立，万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是如来体智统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见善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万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，欲得不招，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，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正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能请，有疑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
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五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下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正觉虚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昼夕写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拳只善生时节，直指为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在欲行禅之建立，我周生年终不坏，永失犯众，故无生。早知成佛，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还皮打。知止犯众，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疑杀，玻璃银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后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满持劳，万了黄金亦消得。本古最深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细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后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善驾真龙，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乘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户不居于小节。若将管见半苍苍，未了无君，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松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告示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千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
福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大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道三亚弥勒真，吾皇敕令尽下身，修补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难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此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。爱详祈福寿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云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受经功德，愿将以上受受经经功功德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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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那今天后学学习到这边，谢谢各位前贤大德，谢谢佩，谢谢大家晚安。感谢世如今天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前贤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副领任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副领任晚安哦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组长晚安，明天见林爸爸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，王前贤晚安哦，感恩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哦，杨前贤晚安哦，淑慧前贤晚安哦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